阿里居然带着萨基娜和伊尔达坐船了。从来没有坐过船的萨基娜激动得像个孩子。就在刚刚，所有人一起忙活着准备午饭。他们这里有个习惯，在春季到来的时候，必须要野外游玩待上一天。他们利用这种方式来缅怀失去的先辈们，因为他们的祖辈都是游牧民族，上千年都是在跟自然做斗争。通过这种野炊的方式，能感受到祖辈们生活的不易，就会更加的珍惜现在的生活。这几天光顾着剪视频，家里乱糟糟都没收拾。早上整理的时候，顺便把全新的闲置物品挂在闲鱼上了。现在还有 A 发布和托管功能，卖闲置更方便了。我已经回去了好几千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丰盛的午餐做好之后，大家席地而坐，开始享受美食。也不知道萨基娜究竟用了什么方法，居然把罗亚和瑞秋成功带了出来。这个下半身残疾的男人是出租车司机，萨基娜每次需要用车的时候都会打他的电话。经过那么长时间的相处之后，双方的信任感达到了一个新高度。男人会像对待家人一样对待萨基娜母女几人。就这样吃饱喝足之后，阿里想要带着萨基娜去水库里面做快艇，但这个运动小孩子是没办法参加的。于是阿里让男人帮忙照看一下孩子们，男人非常的乐意。之前萨基娜去城里买东西的时候，他就会很有耐心地停在路边帮忙照看孩子们。画面中可以看得到，这个水库就像大海一样宽阔无边。由于萨基娜居住的小镇严重缺水，常年降雨非常稀少，根本没有见到过这么大水面。再加上牧民对水源有着天生的渴望，萨基娜和伊尔达此刻无比的兴奋，他们高兴得像个孩子一样。就这样一直玩到下午之后，他们这才依依不舍地往家里赶去。